古城，我俩又来到了兴城的海滨浴场。海边有一个标志性的石像——菊花女。兴城具有得天独厚的旅游资源，在42平方公里的区域内，汇集了城、泉、山、海、岛5大景观于一体，孤年闭合，形成了北方沿海风景旅游区独特的风姿，每年都会吸引数百万次中外游客来参观。大家还别说哈，这种感觉还挺好。这小海风一吹，今天天气还不是说很晒，就感觉很舒服。而且这个海滨城市的话呢，人比较少，物价还便宜，感觉非常适合来养老。你就直接换个泳衣，换个泳裤，在这游个泳得了呗。这海水感觉还挺干净的。冷啊！我俩打算在这个海滨小城的话休整2天，慢慢调试一下，让伟哥也缓一缓，因为现在只有他一个人开车。真的感觉这里的慢节奏生活挺好的哈。逛完了古城，再游游海边。走，出海打鱼去！出海喽！走，哥带你去最远的海边去。这小方向盘真是袖珍。Jack, you jump, I jump。你跳我也跳。别跳呗，海水可凉了。哎呀，咋整呢？没电了，咋整呢？完了，这船咋的了？搁浅了，搁浅了，回不去了，救我！我不想在这儿。快喊人家！电话，打电话，有电话，打电话，快点，我晕船了。这样荡，能不能荡太平洋啊？快来救我们！卡球里了？不是，我们刚刚是在那边搁浅的，在中间搁浅的。是吧？馋东西了，万万没想到回不去了，好尴尬呀！来点好好的，回去拽回去了。这点子没谁了。这小海风吹着可舒服了。现在是旅游淡季，坐这船可便宜了。天高海阔凭鱼跃，北纬南梦乘船了。你晒黑了。上！换艘船，继续前进，去那个海的最中心。这回要是再搁浅了，这辈子都不坐船了。哇，越往中心点，浪越大了。把住了啊！快把住，带你扬帆起航。哎，你别把我周海里了。把住了，你真的把住了啊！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哎呀！哎呦呦呦！我要转弯回去了。哦啊！要搁浅了，不行了，我要乘风破浪，披荆斩棘，冲啊！披荆斩棘的哥哥，会不会有海鱼跳到我们船里？那你就赚了。兴城真的是一个很美的地方，而且是一个节奏很慢，有岛，有菊花岛，有水，有渤海湾，有城，有兴城古城，而且都是非常著名的哈。休息2天，感受一下这种海边的风景，也让自己调整一下状态，然后继续完成我们的北上之行，正式进入北大荒。